各位观众又嚟，而家又到咗执正阅文嘅时间啦。小弟系曾卓文，今日想介绍嘅广东话词汇系一齐。一齐即是白话文所谓嘅一起，但系一齐做副词呢，原来绝非俗语，反而古雅过一起多多声噃。譬如岳飞演成怨，节奏有云。王刚等应氏头领遂一齐入贼军，醒世行言前秀才错占凤凰巢，又有云十余只船西罗掌号一齐开出胡去。朱子语类卷六亦有云意如利刀相似，空中许多劳劳样样，到此一切割断了。近年来财阀和左交夹埋一起毒害香港市民。陈云教授指出，财阀好贪心，但是并不识讲嘢，要掠香港人的水呢，财阀靠的是左交现成舆论。譬如不要针对双非人啦，不要针对自由行啦，不要针对家庭团聚啦，又说问题出于香港政府没有人口政策，没有资源配套，譬如产科床位、幼稚园学额等性。一句到尾，社民连、工党、左翼社福界、左翼社运界全部是人渣木嘴，他们夹埋啲富商共匪一起维和香港。我哋香港市民必须齐心合力揼实佢哋。多谢各位收睇，后会有期。